提醒观众朋友们，今明2天受到强烈冷气团的影响，全台都要小心低温，而且最冷可能会到9度哦。清晨平地最低温是在淡水的11.7度，但是气象局说，越晚将会越冷，而且是由北往南延伸，中部以北下探10度左右，而苗栗因为辐射冷却的效应加持，甚至有机会会跌到9度。不过周日之前呢，降雨的几率都是很低的。下周一锋面通过，中部以北会下雨，而南部山区也会有雨势。强烈冷气团逐渐发威，台北街头行人纷纷围起围巾，戴上口罩。机车骑士就算没下雨，也披上雨衣，通通都是为了对抗强风肆虐。除了马祖、高雄外，都有强风警报，让强烈冷气团威力更有感。深夜到明天清晨将会是这波冷气团威力最明显的时候，到时候在台南以北跟宜兰花莲空旷地区的低温有机会来到9到11度左右。平地清晨最低温出现在淡水11.7度，但预报员警告，越晚将会越冷，而且由北往南延伸。北部包含宜兰低温约11度，中部只有10度，南部12度，花东13度。其中苗栗受到辐射冷却效应影响，有机会下探9度，预计周6才会回温。好在由于水汽少，一直到周日降雨几率都不高。下周1、6号的话，会有到锋面通过，然后紧接着后头有一波东北季风的增强，华南还是会有持续有些云雨区在东移影响台湾地区，各地降雨几率都会逐渐的提高。下周起，中部以北将转为有雨的天气形态，大家也期盼多下点雨在集水区，让水库用水也减缓警报。民视新闻徐威伦、吴东茂台北报道。